张立敏获判无罪，抢陈菊，多保重身体，执政剩没几个月。吓得我几个月都没有睡好觉，今天可以好好睡一下了，然后头发也掉了好多。是什么事情困扰资深艺人张立敏那么久？原来是他先前在脸书批高雄前市长陈菊蛇鼠一窝，遭陈菊控告妨害名誉。11日，张立敏终于获判无罪。张立敏今年4月在脸书po文问韩市长为何不选总统，并批高雄有3000亿弊案，陈菊蛇鼠一窝。陈菊提告后，他删文并发文道歉，但陈菊仍告到底。身为政治人物，理应有雅量接受批评，而非对于手无寸铁之人民进行司法追杀。张立敏出庭坚称，脸书贴文是赖群组转发，且他的言论是可受公平之事。台北地院考量，陈菊曾任高雄市长，团队操守和表现可受公平。陈菊对批评言论应有较高容忍度，就算受质疑或重伤，也可召开记者会、投书媒体或脸书贴文澄清。且张立敏因为透过网络和新闻，有相当理由确信他贴的言论内容为真，缺乏诽谤故意，因此判他无罪。我希望陈菊多多保重身体，然后多多关心国家大事。虽然只有几个月执政党在执政的，对不对？但是我希望他把握着最后的时间，给我们全国的老百姓一个好像比较安乐、比较喜乐、大家和和气气的度过。东新闻台北报道。苹果新闻网的报道是又快速又公正，让我们一起支持苹果新闻网，又快又好，属于大家的媒体，苹果新闻网。